打个拨浪鼓，咚咚咚咚咚。跟爸爸学，爸一盒子，爸一盒子。我不是故意学爸爸的。哎，你小朋友这样不礼貌啊！你学我，你敢学我？小子。爸爸一咳嗽你就咳了吧？爸爸再咳一个。气人呢是不是？哎，你有点过分了，好不好？哎呦。咚咚咚咚咚咚咚，哎呀，爸，哎呀，再打拨浪鼓。完了。学会了就开始瞎掰。你那是嗓子不得劲儿吗，大宝？学人呢那不是？故意的啊，你这有点故意，有点针对。一个水杯能玩半天。这2天他又学会了一个新技能，他自己那小杯喝水不用了，他总看着我用这个杯喝水，这个杯是吸管杯，哎，他也非得想尝试，但是他不是喝，他就咬上面这个吸管，然后这个吸管杯一喝就一大口水，然后呢，他也喝不下去，就弄得满身都是水。小朋友的这个血还真是猜不到，你看这是啊，都湿透了。你干嘛呢，那小孩？我也想要一个大杯。水杯是你的吗？这个袋子怎么关来的？